行剪刀石头布对决，一个人待会儿会坐在那个杆子上面。一个失掉，你们就会遭到惩罚。这是什么概念啊？这是一个什么概念？就是一个不可能的任务，对吗？这惩罚是什么惩罚的呀？待会儿就知道了。现在我就想知道。好害怕。海女知道是什么吗？海女，我知道。我反过海真的。这个海女只有是女的在劳作。哦。你好。过海女。过海女。我是海女，你好。导游，护照了吗？哎，这哪有护照啊？你们的护照没有了，我这儿也没有。对啊，他是导游啊。对，我是海女。导游，我们的护照就是被你丢掉的。啊，你说你是什么就是什么吧。我是什么？我是海女。我是海豚。对。我是高手。来吧。让海女看看我们海带的团结的能力。说1、2、3，打败海女，海带必胜！耶！啥时候就有海带了？打脸对。要不给我个外快点开始吧，导演。有外张这样。别拉在一块儿，一拉就好几个了，下去。比赛开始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剪刀石头布。这个是输了。对啊，输了。上去了，再上去。陈哥。来吧，受不了了，来吧，海带必胜，来吧，来准备。开始吗？对，换一下，又扶我这看。赢他了没关系。开始。海女，不着急，没关系。好，来吧。好，来吧。准备好了，剪针石头布。海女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，你会输的。你一定会输的。我一定会赢的。你一定输的是这个，是不是？准备好了。好。剪刀石头。等一下。海女，很高兴认识你。
真没有必要这样，对不对？那好吧，那我们先试个好。节奏没拔对。我的压力好大呀！你可以，我们一定可以赢的，一定可以的！你要说什么？你会是好人吗？我相信你。我是剪刀，对。好，你是剪刀吧？你准备好了吗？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哦，有这个剪刀哎。对，剪刀的。哦。你就是我的娘啊！我感觉赢了我还更难过的感觉。韩云，让我吧。让我吧。好吧，我们准备。石头剪刀布。打一架吧，打一架吧！来，不要紧张，韩宇，不要紧张，加油！来，加油，放松，冷静一点，趁着用脑子。你别。